对夫妻已经2年半没有回过家，只因俩人驾车带着帐篷四处流浪，从不考虑买房买车，走到哪家就在哪。两人在一片森林的平整地面停车后，决定在这里驻扎并卸下车上的装备。俩人先将充气式帐篷平铺在草地上，随后只需利用充气泵往内部打满空气，一个宽敞的3室1厅就能拔地而起。内部地面还铺设了地毯，方便在帐篷内赤脚行走，便捷又舒适。接着把充气式床垫支棱起来，由妻子负责充气并铺设床垫。一旁的小帅就开始搭建小壁炉，利用长长的排烟管道在帐篷顶部将炉内的黑烟排出。由于四周透风进出方便，俩人就往外延展出一个透明薄膜包裹的空间，作为半开放的室内空间。内部就能摆上各类露营桌椅，方便吃饭和坐着休息。然而屋漏偏逢连夜雨，这时帐篷刚搭建完一半，天空中就下起了淅淅沥沥的大雨，拍打在帐篷布表面。好在斜面的顶部设计能让雨水顺势流淌而下，但临时加设的帐篷顶部就堆积了不少积水，需要时不时将其倾倒排出，才能维持帐篷营地的安全不被压垮。等待天空中的雨变小一些后，小帅找来一些不大不小的原木，放置在树桩上，利用铁斧劈砍，稀碎的木块就能直接放入锅炉中，再利用喷枪点燃。由于木块在雨水的侵袭下变得潮湿，但敌不过喷枪的火力全开，很快就在锅炉中燃烧起来，能够给营地带来温暖的同时，还能防止户外野兽的接近。俩人短暂在帐篷内稍作休息后，全身早已湿透。这时候的雨也越下越大，似乎没有停下的意思，让今天俩人的露营生活充满挑战。为此，小帅将帐篷的一侧搭建出户外露台，下方再用铁钉扎入土中固定，并将炉火和柴火都搬到帐篷下方，以免雨水太大熄灭篝火。而在室内的壁炉也在其中加入了一些多余的碎木头，同样用喷枪点燃后，熊熊小火燃烧，不但让室内充满暖和的空气，潮湿的环境也很快干燥起来。贤惠的妻子则在一旁泡了一碗芝麻茶，再加入一些面粉，充分揉捏搅拌均匀后，就能放入烤盘之中，再加入一些青椒小米辣，自制了一个烤披萨面饼。而加热只需利用炉火，静静等待就能完成烤制。此时太阳已经开始下山，天空也渐渐黑了下来。好在室内室外都有炉火作为照明，室内妻子也加了几盏灯，让整个帐篷营地灯火通明，充满了温馨而又舒服的气氛。这时候妻子早已准备好了饭后小甜点，小帅则还在努力劈砍着原木，收集些碎木作为晚上烧火取暖的燃料。夫妻俩的默契配合，属实是男女搭配干活不累。这时妻子取出烤炉中的披萨饼，早已烤得外焦里嫩，酥酥脆脆的饼皮美味可口极了。俩人分而食之，这也是意大利面包的特殊做法，搭配上妻子制作的小甜点，今晚的大餐营养丰富又可口美味。吃饱喝足后，小帅把室外的炉火搬进室内，让余烬继续发挥些热量，变得更加暖和。漆黑的夜色中，昏黄的帐篷营地显得格外耀眼。俩人则在室内借着温暖的炉火休息。等到深夜，小帅便将室外收拾好，并熄灭营地的灯光，两人就此睡去。第二天一早，太阳还未升起时，营地已经响起了悦耳的鸟鸣，俩人借着炉火睡得正香。没多久，太阳照进营地，俩人便在刺眼的阳光下睡眼惺忪地爬起来。利用携带而来的清澈泉水简单洗漱后，俩人就开始准备早饭。好在昨晚还有不少多余的饭菜，加上几个鸡蛋，营养早饭就简单完成。此外还借助气罐烤炉烤制了香肠片。吃饱喝足后，俩人一人泡了一杯咖啡，来到茂密的森林中感受大自然，一边品尝的同时，一边短暂休息一番。很快也到了俩人收拾启程的时候，经验丰富的小帅马上就打包了工具和露营桌椅，在将帐篷支架取出后，迅速收拾放出空气，整个帐篷就能对折收入包裹之中，放入车后备箱后重新出发，继续他们俩人的露营流浪生活。